每次来我们的标配是什么？一人一杯奶茶，对不对？是不是？对的。那马是呢？爸爸呢？爸爸不是没有奶茶。哦，爸爸有。可乐。对。And a grape storm. 妈，这个很好喝。妈妈，你给你尝一口。这是 fried noodle 哦。我要小的东西，我不要这么大。没有小的，我分你给你了。哇，爸爸的好吃。我的就是为了你不放辣椒呢。不能吃辣椒，现在。我这个孜然牛肉好吃。这个阿妹服务生上线了嘛啊？是不是手快嘛？经理，也在还有什么？先拍一下你的肚子，你又把你自己干胖去你，好不容易瘦了下来。妈，什么时候我们过来情人节？ After 3 weeks of eating all that food. 好，今天我吃饭全部那个。作为生活在澳洲的中国妈妈，我居然花钱让孩子学中文。很多人会问，你是中国人，为什么不自己教？很简单，我懒呀。教育要坚持，我怕自己半途而废，还不如交给老师和很好的学习氛围。She's so good. Me and Jasmine very good today. We answer so many questions. 用中文呐、看来还是妈妈的功劳，是不是 Yes. 妈妈经常跟你讲中文，是不是？ I speak Chinese.